龙眼烧白。龙眼烧白这道菜，因造型像龙眼而得名，是四川的传统菜肴。烹制这道菜用料是肥瘦猪肉750克，加白糖蒸熟后的糯米饭250克，豆沙200克，红樱桃适量。调料选用菜油50克，白糖300克，淀粉5克，醪糟100克。制作时，把猪肉用水煮熟，然后捞出。炒锅放到火上加油，同时用布把猪肉表面的水汽蘸干，然后抹上醪糟汁儿。将猪肉放入油锅当中，煎炸至表皮棕红色时捞出。将猪肉切成长17厘米、厚1.7毫米的薄片，放在盘中。樱桃从中间切开，把樱桃放在肉片靠肉皮的一侧，卷成圆筒。请大家再看一次。然后皮面朝下，整齐地码在碗中。
在糯米饭当中加入白糖，加入菜油，然后拌匀。将拌好的糯米饭放在卷好肉卷的小碗当中，然后把豆沙按成圆饼放在糯米饭上，再用糯米饭把碗填平，然后放入蒸锅当中，蒸熟取出，翻扣在盘子里。炒锅内放上清水，加入白糖，待糖融化以后，把它浇在龙眼烧白上，这道菜就做好了。龙眼烧白的特点是颜色红润，质地糯软，味道香甜，肥而不腻。